嗨，你也在这边念书吗？嗯，对啊。你是不是刚才那个男生？对啊，好巧哦。你念什么系的、啊？我念美术系，那你呢？我念 MBA 的，但美术系上课的地方不在这边吧？啊，我喜欢在上课前走一走。啊，对。那你现在要去上课了吗？哦，对。哎，你等一下放学有空吗？有啊，怎么了？我知道有一家很好吃的餐厅，我想你一定会喜欢。有兴趣吗？嗯，好啊。那几点下课？我五点下课。五点，我也五点呢。五点，大门等可以吗？嗯。好哦。好，那五点大门等哦。Eyes like forever, you won't forget her. Just one glance makes time run away. Smile like the sunset, I'll never regret. Every second feels like a day. See, I've been worn down, but it feels so right now. As I said, stay, I've been waiting for you. As I said, stay, won't you wait for me too? Yeah.This heart's been broken, you wouldn't know it. I'm good at hiding the scars. My eyes deceive me. 今天真的很谢谢你。谢什么？就很开心啊。开心就好啊。那我们明天见喽。那你是在约我吗？没有啊，你学校那么大。我们也还是会碰到啊，对吧？嗯、那约你的话，你明天有空吗？明天两点见，拜拜。哇！请你喝你最爱喝的饮料。嗯，等一下，你怎么知道我最爱喝这个饮料？你跟踪我吗？你脑洞挺大的，谁有空跟踪你啊？这不刚好在打折嘛，所以就……啊！你骗我！啊！我们认识很久了，对吧？啊！是挺久的，就认识三天了嘛。你知道我在讲什么啊？为什么你可以那么了解我？你是不是知道我的所有事情？你也知道我的记忆只有五天，对吧？我想你看了以后就会明白了吧。Hello，
爱的自己。我知道你一定会觉得很害怕、很困惑，但不要担心，所有的事情都会变好的，因为他在这里。在一起两年了嘛，这两年你都这样重复做这件事情，对吧？两年来，我都是这样在找你。不管你忘记我十次，忘记我一百次也好，我也会来找你。发生那样的事情，大家都不想。但是这两年来，你就像我家人一样。每次我不知道我要干什么，每次我迷失我自己的时候，你永远都会陪在我身边。也许你可能以后都不会再记得我，也许你跟我的记忆永远都会停在这五天，但是我永远都会爱你，我永远也不会离开你。真的谢谢你，每次当我起床想不起任何的回忆，真的很害怕，但是你总会找我聊天，找我出去玩，真的很开心，真的很谢谢你。好了，不要再哭了，我们还有两天的时间啊，这两天让我们开开心心过好不好？我发誓，接下来这两天每一天都会陪你。爸，喂，爸，你几点回来啊？那个爸爸今天没办法回去了，可能要十月，又半年。这次是因为厂商临时决定，下次。好好好，不用再解，又是工作，对不对？从小到大，你根本就没有顾及过我的感受啊！你永远都是在想你自己。我也是为了给你更好的生活啊！这次是因为工作。工作？你总是那么多借口，难怪我妈会离开你。你妈当年会离开，其实是因为……好了好了，不用再解释了。也许我根本就不应该对你有任何期望吧。好好好。哎，今天怎么了？没有啊。不要以为我忘记所有事情哦，我还是感觉到你很伤心哦。嗯，快告诉我。我和我爸昨天吵架了，一年来他都完全没有回过家里，他把我自己丢在家里一年，明明说好昨天要回来，却又骗我。我感觉他从来都没有把我当家人看待，他永远都顾着他自己一个，所以跟你讲哦，自从我忘记所有的事情，
我觉得最伤心的是连我爸妈的样子都忘记了，但我还是记得我妈跟我讲了一句，就是每个人都有一套爱人的方式，看你要不要站在他们的角度去想。我可以肯定的是你爸爸一定是爱你的。不要想那么多啦。不能陪你，明年爸爸一定会好好陪你，请原谅爸爸，有事电联。喂，爸。喂。有空吗？怎么了吗？昨天的事，对不起。我不应该用那个态度跟你讲话。昨天是爸爸的错，我应该回去陪你。没有没有没有，是我的错才对。我知道一直以来你为了工作都非常的努力，所以才一天到晚不在家里。对不起。那爸爸答应你，会把最近的工作都推掉，搭飞机回去，可以多陪陪你。真的吗？所以你这次答应我以后不能再反悔哦。爸爸不会再反悔的。好，那我就在家里等你回来咯。好。好。我爱你，爸爸。喂，我和我爸没事了，要谢谢你啊。如果没有你的话，我想我会一直误会我爸。没事，你们没事就好。很抱歉今天浪费了你一天。没关系啊，还有明天啊。那明天我们要更加开心的度过那最后一天哦。那明天见了，拜拜。明天见。明天我又忘记你了。不管发生什么，我明天还是会来找你啊。家乡挺好吃，你要一起吗？